妈妈强迫女儿和丈夫离婚，如今女儿受不了，想和丈夫复婚，两人双双跪下，丈母娘都不愿意让两人复婚，画面太过心酸，让人泪流满面，连涂磊老师也不例外，全场都对这个丈母娘气到发飙。明白，大姐，你为什么就看着两个人跪在你面前，你就宁愿看得下去，就这么冷漠铁石心肠？你是道歉也道歉了，你不能给他们一个机会，给一对夫妻一点自己的空间，又不是说让你跟你的女儿不见面了，他们从此要跑了，你怎么就看得下去？我就不明白，你为什么就死着不放啊？涂磊老师都说这是一个铁石心肠的丈母娘，那最后这个故事结局会如何呢？大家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点赞加关注支持一下，祝您平安喜乐，好运连连，来年一定发大财。这个故事们先从头了解一下，曾经的一对夫妻离婚半年后，发现一切都是丈母娘从中捣乱，心里都还有彼此，想复婚。男主人公小雨28岁，来自湖南，是一名普通职员，女主人公小新同样来自湖南，29岁，也是一名普通职员。两人一上台，赵川主持人就迫不及待地问道，谁想来的？我想。你想复婚？对。你有这想法吗？我要考虑一下，因为一直以来我跟他其实没什么矛盾，就是他妈就喜欢我。怎么还有丈母娘跟女婿闹得这么厉害？怎么认识的？我能知道一下吗？在赵川的问候中得知，两人是在一次朋友聚会上认识的。认识之后，两人中间也是很多坎坷，女孩妈妈就非常不同意两人在一起，但后面女孩有了孩子，所以两人才结的婚。因为那时候两人刚出社会不久，没有自己的房子，都是跟女孩妈妈住在一起的。男生被丈母娘嫌弃没有能力，就是一个小员工。赵川问到两人当初为什么会离婚的一幕。我因为什么离的婚啊？主要当时我听我妈说她打了我妈，那她出来说话离婚算了，我当时也是赌气。当时的话根本就不是这样。当时的话确实我是在外面喝了点酒，回家比较晚，他妈就气不打一出来，就说不怎么会挣钱是吧，你还在外面狐朋狗友还喝酒，是酒精上头了，顶撞了他，他就过来准备打我。当时的话我就可能力气用的比较大，就抓着他手。这怎么说，老人吧，你也不能动手是吧。你确实跟你丈母娘动手，他要打你，你没挡，你把他甩出去了是吧。 我挡了，挡的时候就抓着他手，就把他手甩出去了。那你就让他打你呗。我好家伙，作为一个人与生俱来，当一个人打你的时候，谁都有本能反应去阻挡。男生只不过用手挡住了丈母娘的毒手，反而一把甩开了丈母娘的手，仅此而已。丈母娘向女儿告状，说女婿动手打了她，而妻子也是不分青红皂白要离婚。男生觉得很委屈，也就同意离婚了。要是你是这个男的，遇到丈母娘打你，你会就这样让她打，还是会本能的阻挡呢？这样的丈母娘简直蛮不讲理，动不动就劝女儿离婚。目前两人离婚半年多了，女儿要和前夫复婚，而赵川把丈母娘请上了舞台，问到了她的意见。这一幕让涂磊老师当场都受不了。你好，这是你前女婿是吗？是。喜欢他吗？不喜欢。女儿现在想跟他复婚，你是什么意见和态度？我不同意，因为他欺骗了我女儿，后来不知道怎么就说有小孩了，但是我还是心里不接受他。你说你女儿被这个男生骗了是吗？是啊。我问一下女生，你是被骗的还是心甘情愿的？是，我当时也觉得他对我挺好的。是心甘情愿的是吗？对。听见没有，他不是上当受骗的，在我眼里就是说他是骗。你就眼看着让你的小孙子面临这样的破碎家庭吗？反正我就不让他们复婚，那肯定爹不能一天到晚在身边呢，那肯定这个家庭就破呀。他有爸爸也跟没有爸爸一样。那你的意思就是说，宁愿让你女儿再找一个再叫他爸，也不要这个爸是吗？确实。那有你这个妈在，你的女儿永远不会幸福。好吧，那我问问，有这样的妈妈在，女儿怎么可能幸福呢？就因为女婿一点点的过错，也不是罪大恶极，就这样让女儿和孙子跟着受罪。当时离婚的时候，因为男生自己也有房子，但是还没拿到手，也是写了妻子的名字。当时离婚的时候，丈母娘逼迫女婿拿出20万作为分手费，男生也是东拼西凑，到处借钱才凑够了这笔钱，可丈母娘还是不愿意人家复婚。赵川接下来逼问到真正的原因。我今天来就是想报我有劳肥去。可是人家俩想在一起啊。可是他们要是复婚了，我还是要跟他们在一起。不是，你为什么不能自己跟自己在一起呢？你老伴不在了吗？在啊。因为我女儿是我从小一手带大的，她爸爸因为重男轻女嘛，从来没抱过她。就是女孩的妈妈从小就和女孩相依为命，虽然有父亲在，但是父亲对女儿不管不顾，所以现在女儿长大了，女儿也是妈妈的一切，就算女儿结婚了，也必须跟女儿住在一起。男生本来也是无所谓的，丈母娘住在一起还能带带娃，但丈母娘对女婿太苛刻了，哪都看不顺眼，经常就是鸡蛋里面挑骨头，在他心里女儿就是他独一无二的。可能这种爱太让人感到窒息。接着赵川逼问到女孩，妈还是要老公？我觉得我现在的你只能要一个。不是因为这不是你让人回答吗？要妈还是要老公？可以两个都要吗？
只能要一个，你要谁？我知道你带我很辛苦，但是我真的还是想给我的儿子，不想让我儿子跟我一样从小就没有父爱。你要是把你们条件好一点的，我就不会是这样做了。女孩一时做不了主，一边不想让妈妈伤心，一边又想追求自己的幸福。她不想让自己的儿子从小就没有父爱。当母女俩说到这么多年以来走过心酸的一幕又一幕，两人都流出了让人心疼的泪花。但是女儿长大肯定要嫁为人妻，开始自己的生活了，不可能一辈子拴在手上吧。女儿就算哭着求妈妈给他们两个自己相处一段时间，实在不行再分开也可以的呀。但是这个倔强的母亲还是不同意。此时赵川也有了心狠的一幕，还是得拦一句，选吧，选谁站在这道去。妈，反正你们都要在一起的话，我还是要跟你们住在一起，我就是这样的，不要一直看着你。选啊，妈，你让我们在一起好不好？姑娘，你选吧。妈，你选。来，母女俩站在一起吧，你们俩还是一伙吧，您还是单独站那儿吧。其实我们有，最后女儿也是没有抛弃妈妈，但很明显女孩的心里是选择丈夫的，但她没有勇气勇敢地做出抉择。屏幕前的你觉得妈妈的做法对吗？这样恳求她的女儿都不同意，大家作何感想？可以在评论区发表你的看法。赵川也拿这段复杂的关系没有办法，只好交给了嘉宾老师来解决。首先点评的是曲伟老师。你和你女儿都掉在了水里，你不会游泳，你女儿会，但是她只能自保，你还紧紧抓住她吗？如果你紧紧抱着他，你一定要跟他在一起，两个人都会，你放开他就会活，你作何选择？那那个时候是关头的事情，我肯定是会放开他的，肯定会放开他是吗？但你不觉得现在的情景就是那样吗？那不一样，那个时候是关头了，现在是生活中了。你不觉得你现在如果再和他在一起，就是在横加干涉两个人的婚姻吗？这两个人婚姻当中没有您，如果他们之间有爱情的话，与您何关呢？而你现在又要把外孙子抓在手里，其实在您的所谓的离不开照顾的女儿一辈子的情况下，已经害了你女儿了，因为你根本没有让她长大成熟，她根本就不够独立，你还要去害自己的外孙子。曲伟老师严厉指出了女孩妈妈的问题。两人离婚最大的矛盾就是丈母娘，当时要是懂事的丈母娘见到女婿应酬回家喝醉了，如果不是指责而是问候一下，端一杯醒酒茶，或许丈母娘态度的小小转变，这个家庭将会变得多么幸福。就算一个男人没有大富大贵，但是人家一直为家庭为老婆孩子在努力，难道不值得认可吗？这一切的根源在于这位女士自己丈夫不够好，不够关心的，而导致现在看到眼前这个男生也是这么不如意的，拿女儿当作筹码去换取自己下半辈子的幸福。曲伟老师希望这位妈妈能够放下心中的执念，好好去自己生活。接着是阿蒙老师的点评。怎么样？那我感觉就是您今天的目前的这种性格，包括对待自己女儿的态度，很大的一部分原因是来自于您的家庭。所以我是觉得伯母的内心，她所承载的是她很多年前跟她爱人的那种不和谐的感情生活，造成她把大部分的感情的精力和她的生活的重心放在她的女儿身上。阿蒙老师表示可以理解作为长辈对女人的爱，但是爱到让女儿自己都快崩溃了，那肯定是爱的方法不对，不能把自己的不幸不好的感情事投射在女儿身上。女人都觉得和这个男生在一起挺幸福的，为什么还要这样去拆散他们呢？难道再去找一个男人会比眼前这个男人更爱你的女儿和孙子吗？阿蒙老师希望女孩妈妈能够退一步，也希望男生能够再大度一点，生活总归是往好的方向发展的。最后是涂雷老师字字珠玑的犀利点评。问您一个事儿啊，平心而论，在你心目当中女儿重要还是老公重要？女儿重要。那么既然女儿在你的家庭当中这么没有父爱，你为什么不跟你的丈夫离婚，单独把她带大？事实上你也是单独把她带大。因为我那时候跟我老公提过离婚，但是我女儿那时候还小，她那时候就抱着我的脚，我跟她说，我说女儿，我说妈跟你爸爸离婚，我说你跟谁？她说我谁也不跟，她说我跳楼。涂雷老师也是一针见血地点明了要害，因为大姐自己的丈夫没有给太多的爱给到女儿，所以作为妈妈要加倍的对女儿好，但作为一个奶奶和外婆，也没有想到自己的孙子可能也会面临当时女儿一样的问题，离婚后就没有了一个完整的家，从小就要生活在阴影里面。接着涂雷老师说的，听这种事情，他是否会找一个特别优秀的男生？我们所指的优秀，通常是指这个男生，第一，他没有道德问题，他做人作风很正，是吧？他凭自己的努力吃饭，但你不可能要求你的女儿一定找一个说在经济条件上有多好，在权力掌控范围上有多好的男人，你无法保证，就连你自己找的你也无法保证，更何况退一万步讲，不管保证不保证，第一，他们已经结婚；第二，已经有孩子；第三，这个男生没有那么坏。
那么在这样的情况之下，既然你当年牺牲了你自己的幸福，换来了你女儿的家庭完整，那么今天为什么不给他们一家三口一个完整呢？眼前这个男生只是经济条件不怎么好，人家又不是放了天条，女婿和女儿之间明明是相爱的，为什么会被你拆散呢？很大一个原因就是妈妈的性格，把女人养成了一个没有独立人格的孩子，以至于30岁的年纪还要听从你的话，没有自己的主见。当面对丈夫和妈妈之间的矛盾时，之间听妈妈的话，但她离婚之后想明白了很多，丈夫才是自己要过一辈子的那个人，妈妈只是带我们来这个世界上的亲人。俗话都说母爱是糖无微不至，父爱是盐让人有力量，女孩就是从小却是父母导致这样的，难道还要让给自己的孙子也变成这样吗？涂磊老师说出来的话有点狠，但却字字珠玑。作为一个父母，可以远远地看着女儿，如果一旦女儿不幸福，我们可以张开怀抱让那个女儿回来，但幸不幸福只有女儿本人知道。作为父母不要太过介入女人的生活，这才是作为父母最应该做的事。赵川最后也让这位母亲给女儿一片天空，但她还是做不到放手，做不到。好，男生大概复婚是有条件的吧，是丈母娘不要干涉自己的生活吧。对啊，那我就是这样想，你们复婚我就在你们一起，这个气你受得了也得受，受不了你也得受，反正就是这样的。听明白。最后看妈妈有点松开，让两人复婚。涂磊见状急忙让两人给丈母娘给妈妈下跪，求妈妈成全他们两个，但这个女士面对姑爷和女儿的下跪依然高高在上。涂磊看不下去，怒斥道，阿姐，你为什么就看着两个人跪在你面前，你就宁愿看得下去，就这么冷漠铁石心肠？女婿道歉也道歉了，你就不能给他们一机会，给一对夫妻一点自己的空间？又不是说让你跟你的女儿不见面了，他们从此要跑了，你怎么就看得下去？我就不明白，你为什么就死就不放呢？也许是涂磊老师把他骂醒了，他终于同意两人复婚了。看着这两人走出大门，互相奔向对方，这一步是多么的幸福，而这幸福却被自己的妈妈亲手差点就给扼杀了。最后赵川让男生给丈母娘跪下，承诺会给到女孩和家庭幸福。趁你妈不在，我有个问题要问你，选你妈还是选？既然我妈那么说了，肯定她就……我就问你，选你妈还是选老公？选老公。大声点，老公。那手拉在一起。你啊，像个男人吧？你要是做的特别好、特别周到，丈母娘会这样吗？我，你放心吧，客，说，大声说，来，从今天开始我就把你女儿带走了，请你放心吧，我一定会照顾好她的，不会让她再受任何委屈。还得照顾好妈啊，照顾好妈，照顾好儿子，都照顾好。一动手，靠！哎呦呦呦呦，还有乐的时候啊！哎呦喂，起来吧。啊，你会乐呀，咱就观礼吧，剩下事人家自己的事了。结局还是幸福的，只是这个丈母娘也太难缠了，非得要涂磊老师发飙才能意识到自己的问题。不管怎么样，祝福这对夫妻幸福吧，也祝福屏幕前的家人们，婚姻爱情都美满幸福。你的身边有没有这么让人讨厌的丈母娘或者长辈呢？可以在评论区发表你的故事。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